消息之纸爆冷门的准经济部长李世光，亲弟弟竟然是浩鼎董事。最新出版的商业周刊大爆内幕，这一位专长应用力学领域的准经济部长，竟然也和浩鼎扯上关系。原来李世光的大弟李世仁是专攻生技领域的华威创投公司合伙人，并且是浩鼎第三大股东的法人董事代表。高风险高报酬，一旦成功可以赚很大，那个叫做知识经济。畅谈创业投资，他就是准经长李世光的弟弟李世仁。耕耘生技投资近20年的他，在2002年时就入股浩鼎美国母公司，而且李世仁负责浩鼎母公司转投资台湾浩鼎的股权架构。周刊更进一步报道，他的太太也在一开始的时候就持有浩鼎股票560张，在大量市股时期获得认购50张股票的机会，一直到去年4月手中都还持股305张，之后一年都没有变动，也因此在这一次内线案疑云当中全身而退。生物科技的主管机关是经济部，他还是要做好利益回避，免得又衍生其他不必要的纠纷，对整个生物科技产业的发展也不好，对李部长也不好。立委几乎要准经长利益回避，而李世光也对周刊表示，林权征询时并不清楚这一件事情，上任之后他会严守公务人员的利益回避条款。然而后续相关的政策推动要如何拿捏分寸，也将时刻考验这一位准经济部长。记者陈旭、张宏台报道。